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超哥。今天我们接着看《创造营2021》。也不知道你有没有在追这个《创造营2021》啊？如果你追的话，有没有被那么多的小哥哥们迷到嘞？你心中的成团队员是谁？我读中专的时候，我同学也有，比如说今天被这个对超这边好像我们小时候也有过这样子的感觉，是吧？吵架了，非常默契，就是默契到什么程度呢？曲博宇这个林静姐姐是在花式夸人吗？不准了，这个从第二句瞪出来，这个花式夸人啊每一！次有一个人不准，有一个人就准，静姐，太厉害了！这个组合，我跟你说，你是夸人吗？你这个，我同时也是夸人。你那个琴弹没弹？我弹了的。六指琴魔，我严重怀疑你经常有来自林静姐姐的怀疑。好像超哥是每一个人每一组都投了票的啊，同情票。烽火连天不休，儿女情长被乱世左右，谁来铸就？这声也开始吼出来了啊！可是我想说的是，你点评就点评，你唱什么嘛？唱就唱嘛，还唱出了百万混音的感觉，太牛了，太牛了，太牛了！不得不说，周深真的太牛了，他的歌曲我也是经常会反复的听几遍，来个循环播放。这声音我真的是超级喜欢，虽然我不会唱歌，但是我就是喜欢。怎么啦？我都不知道。好了，今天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喽。